这都是焊工界的不传之秘，流可以选择大一点。运条时低点在前，高点在后斜，锯齿摆动，摆动时频率要一致，电弧要压低，手要稳，气要匀，这样才能干出好看的成型。老铁们看到这里，顺手能不能帮我点一颗免费的红心？不要抬杠说这样干不行。工地里讲究的就是人情世故，如果这样的活你不焊，不是管工回家，就是你去结账，这种成型是不是就没有毛病了？这都是焊工界的不传之秘，学会的老铁给30个关注吧，感谢大家支持。